作的游乐园，老高雄人幼时的乐园回忆，年轻高雄人绝对没听过的景点，至今已有88年之久，现在竟然还在营业。行动不便或是密闭恐惧症的朋友，千万不要尝试水帘洞。看这大舞台的座位数，可想当年座无虚席的人潮。到底还有哪里还能玩到空中脚踏车？刺激又惊险的古董竟然还能体验。据说会溜破裤子的溜滑梯、仓鼠大滚轮也是很罕见的设施了。花个100元门票进来怀旧，参观早期的乐园环境也是个特别的体验。